男儿当自强。谢谢沈勇的鼓声，沈友红的鼓声。那接下来呢，再稍微轻松一点，但是仍然是一个非常节奏活泼的音乐。这首曲子呢是在一个电玩里面动漫电玩里面的一首很出名的乐曲，叫做《巴巴耶土》。这个曲子出自于文明寺，有人玩过那个手机游戏文明寺吧？里面的主题歌《巴巴耶土》就是爸爸就是爸爸，耶土就是耶稣，那么就是我们把它翻成叫做我们的天父。但是这个音乐呢，从头到尾都是用非洲的节奏来写作的，非常的好听。不过今天的鼓声呢很特别，
各位有没有看到刘徐这一支鼓和旁边拿的这个来摇2声？哎，这个是我去年有一个机会跟来自玻利维亚的南美洲的玻利维亚的舞团，他们在台湾演出，然后我的乐队跟他伴奏。之后呢，那团长非常的开心，走的时候就把鼓呢留给我了，送给我了。所以我今天就带着来自南美这个高山上面的这个鼓，和来自这个南非的这个音乐的元素的这首《巴巴耶土》，来跟大家一块来分享。愿上天眷顾台湾，上天眷顾我们，上天眷顾每一位我们今天在座的朋友们。巴巴耶土，谢谢。谢谢各位的掌声。墨西哥的一种酒啊，它是用那个很大的那个叫做仙人掌的汁来酿造的。Tequila 通常呢怎么好喝呢？加那个口可乐就很好喝了，放很多的冰块，所以一边挥汗演奏，一边想象着 Tequila 的清凉滋味。当我转过台的时候，
指向大家的时候，大家怎么样 ？Tequila， 对了，哦，我们再练习一次，预备，来 ，Tequila， 太棒了，来，我们一块来演奏这一首来自南美洲的、来自巴西的 Tequila， 很好听，然后也想象好喝的精良饮料，好 ，Tequila。